大家好，我是国军修车。今天呢，咱们和大家分享一下骑行踏板摩托车呢，在骑行的时候呢，这个加油门的时候，变速箱里面呢出现了有异响的情况。那这种情况如何正确的修好它呢？接着呢，咱们一起来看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看到这个雅马哈的踏板摩托车呢，就是在骑行的时候呢，有类似的情况。我们首先来打着给大家测试一下，试一下这个声音是从哪里传出来的。先将摩托车启动着。我们可以听到，在启动着以后呢，在不加油门的时候出现了3、4下，但是在加油门的时候呢，这个情况呢会比较明显一点。能听到吗？这个声音就是说，感觉什么东西呢打到了铁上面一样。那遇到这样的情况，肯定是不能继续骑行了。我们先来给大家说一下，其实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，通常都是在加油门的一瞬间出现异响，都是这个变速箱里面。这个变速箱呢是一个无级皮带啊，就是传送的一个变速箱。咱们首先把这个变速箱的外壳全部拆掉。那我们首先呢检查一下这里面呢是哪个地方有了松动。将摩托车启动着以后，我们来观看一下。噪音呢还是很大的，那应该是有螺丝松动。先把前面的皮带流拆开。先把前面的皮带流拆开，我们检查一下里面的轨立珠，这里面是否有松动呢？螺丝呢是稍微的有一点松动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上面的压丝呢已经彻底坏了，碎了啊。其他的地方是没有什么事情的，就主要是上面这个压片没有了。那我们呢就可以找一个类似的垫片，先把它撑起来。由于这个三角片呢，因为当时没有了，那咱们只能把它先装上以后呢，让车主先骑行。因为车主呢，这个快过年了，马上就要骑行，咱们就把这个加一个垫片，先临时可以用，然后将它装好。好，我们打着以后，先试一下是否能正常骑行。接着呢，我们把外壳呢装上去以后，试一下是否还有之前的那种异响或杂音。最后一步，我们来打着试一下。那我们可以听到，除了发动机的正常运转声音，这个皮带轮里面就没有那种异响的情况。加油门试。故障是不是轻松的修好了？最后我们把螺丝全部上好了。那现在咱们这个踏板车如果在骑行的时候有异响，该如何正确修好的方法呢？就教给大家了。如果呢大家有喜欢这个电动车与摩托车维修的，记得来关注一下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